到那个，就是大概有13个同学已经把结果送出，然后我们这边好像是6个吧，哈、哦。那目前看起来哦，就是大部分同学都是进阶哈、哦、，OK，那没有高阶没入，所以其实这一班还蛮齐的哈、哦，不会说有入门同学啊，之前有那个可能选不到入门班的就跑到这边选哦，因为他比较跟不上，有些高阶的哈、哦，但这部分当然是程度比较刚好，我们就上起来会比较一致的哈、哦。OK，第一个，第二的话呢，大家最想学的就跟资料库有关。那当然，资料库部分的话哦，几种做法啦。第一个就是说，也许你就把 Excel 直接当资料库来用，可不可以？其实是非常可以的，没有问题。Excel 本身呢，它就是一栏一栏，只是说它这个一栏一栏不像说资料库，你要先定位它应该放哪一种资料形态，它放数字也可以，放文字也可以，放日期也可以，对不对？那所以都可以啦。那如果你用其他资料库啊，你可能要先定义好。比如说你要放数字，而且数字还有分什么有小数点的跟没小数点的，哦，那你要定义好哦。可是 Excel 的话，它就是反正随便啦，你就先弄，我已经帮你给你栏了，你爱几栏就几栏，哦，对不对？那你要放就放，什么都没关系。所以其实 Excel 拿来当大数据处理这个工具其实还蛮适合，因为大数据的定义里面有一点就是资料来源的形态未定。未定就是我根本不知道说可能来源的那个资料是哪一种形态。那如果说我已经定义好了，哎，那如果突然它变成另外一种形态怎么办？比如说数字变成文字，文字又变成数字，那就放不下了。OK 啊、哦，所以基本上啊，当然另外资料库部分后面我们会提到了，也许常见的微软，比如你可以用 Access 可以当资料库，当然没有问题。可是 Access 目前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哈、哦，第一个。他要授权的费用其实还蛮高的，所以蛮多公司已经慢慢没有买 Access 的授权，但 Excel 还是会买，因为 Excel 呢基本上是最基本的，好、哦、啊。但如果你买一个 Access 授权哦，哇，那个费用会多蛮多出来的，一个公司的那个软体的预算就会增加许多，所以很多公司倾向就是没有买。那没有买的话，但你要用资料库怎么办？好、哦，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说那个。Access 本身哦，它是属于档案型的资料库，所以档案型就是你在单机上可以使用 OK，但是如果你要 share 给别人用的话，因为它不是一个 server，它不是一个伺服器，所以你要分享给别人的时候很麻烦，也可能用网方啊，不过用网方倒不是什么好方法，OK，然后而且又有权限的问题，要设定这个设定那个，是也可以，但是很麻烦，所以基本上的话，我是建议哦，要不然就用 server 型的资料那个资料库。那常见的像什么，微软本身有那个 MSC 口啦，不过那个部分要安装，要一堆，要授权哈、哦，很麻烦，所以啊、哦，我会就是讲另外一个啦。第一个它没有费用问题，因为它是自由软体；第二个的话，它是一个 server；第三个安装呢，其实也算简单的，但虽然简单，还是蛮多步骤的哦。那叫 MySQL，好不好？应该各位不知道有没有用过这个 MySQL 资料库，啊，它的好处其实还蛮多的。哦，你如果在公司内部要分享资料库的话，用那个其实是还蛮不错的一个方案哦。那我会提到，OK 哈、哦。那复杂度其实有点高，所以各位要点心理准备哦。那再来的话呢，第一个啊，这有关那个资料库还有查询哈、哦。第二个的话呢，跟那个活页簿其实就 Workbook 了，因为 Excel 里面的那个物件哦，最常用就是 range 嘛，或者像 sales 嘛。范围跟储存格啊，那这边的话，当然我们延伸到什么工作表有没有？下面很多工作表，那如果多工作表怎么处理？另外第三个是工作簿的处理，比如说你有很多档案，那档案跟档案之间有没有办法合并？有没有办法分割？那其实你会发现，我会发现哦，Excel 里面呢，处理里面最重要的其实不外乎就解决什么那个资料的分割啊，分割出来，然后合并回来。分分合合啊，只是说分，如果同一个工作表就是范围的分割，好、哦，然后资料的分割，那如果不同的那个工作表啦，你就是跨工作表的分割啊，再来就是跨工作部的分割嘛，那分割出去之后，你要把它合并回来，你有没有办法？所以你这个可能要很熟练啊，比如说大量的 Excel 档案，一个资料夹里面可能100个、1000个、10000个，你总不可能呢自己手动在那边复制贴上、复制贴上。啊，其实每天很多人每天都在复制贴上，真浪费时间。所以，如果你可以写一个回圈，有没有？把它打开来，
好，然后也许看你要不要放在同一个工作表，如果不是放在同一个工作表，你就学会什么用 VBA 去新增一个新的工作表，然后重新命名，重新命名之后呢，把那些资料呢把它放过来，那你可以把它合并，你也可以把它分割，所以后面也许我们蛮多例子都是分分合合啦，所以你可以最快的方最快的时间里面呢，可以一键按下去自动把所有东西分开，也可以把它合并在一起，那也许就是我们后面蛮重要的部分。好，不过相对的是那么有一点难度啦，但是呢逻辑都差不多，其实跟前面讲的也许还蛮有一个连贯性的，只是说你可能要多学至少第一个工作表物件，有没有，就是 sheets 工啊，这个物件哦。第二个呢，工作簿物件的话呢，就是 workbook 加 s workbook， 好，有没有 ？OK， 那后面的话会用它一些方法，然后你就用那些方法去把你要做的动作给完成。啊，如果那些还不会的话啦，你就至少还可以什么录制聚集啦。那录制聚集出来的东西哈，它程式会蛮混乱的，而且会很多啦。那所以呢，我们。如果你可以自己撰写的话，那会是更好的。OK， 好，所以后面也会讲 这部分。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先把云端部分呢再稍微了解。那工作表合并就我刚刚讲的，其实工作表合并也有分割啊，有没有？有合有分啦。所以后面会把这些例子带一下。啊，另外呢，你也可以怎么样把工作表也许汇出到资料库，就是说其实 Excel 跟资料库之间呢，如果可以互相。汇出汇入的话，那其实将来在运作上面会更方便。那工作实际上也会遇到很多这种问题啦，所以这要怎么做，后面我们还会再讲。其他的话还有图表的处理啦，这个后面有一个例子也许可以再来讲。跟大数据处理的部分，这个刚刚有提到一些，给大家主要这些。其次的话大概就是前面的部分。好啊，大概啊，显课动机的话呢，大部分同学是希望提高工作效率。啊，其实这个课程呢，当然最主要的目的啦，当然就是可以让你的那个工作效率提高，减少很多那个重复性的动作，但是其实会有一些难度的哈。那再来的话，其他就是纯粹兴趣哈。其实会这一项技能呢，工作上我想一定会带来很多的帮助哈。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大概了解大家的那个学习需求，接下来就稍微讲一下我们这个课程，我大概设计了几个方向了，因为单元一的部分呢，也许我会从那个我们基础的部分，我会再延伸几个可能更进阶的范例，那思考的方向我刚刚提过，就是说我们就直接用VBA 的方向来思考了，函数可能就不讲了，因为函数是入门班的东西。所以呢纯粹就是解决问题就直接用 VBA 来解咯。OK， 那甚至很多同学啊，入门班的同学上完课之后啊，发现说他一段时间就发现很多地方其实根本不需要函数了，因为所有东西 VBA 都写得出来了。对，你可以跳过没关系，但是你功力要够了，不然你功力不够的话，那你很多地方是写不出来的。其实最大的问题就是你写不出来。那为什么你写不出来？我一直强调嘛，你除了要会之外要熟练，所以我们教过的东西你要非常熟练。第二个就是说你要学会什么 VBA 里面还有哪些函数啦，我刚刚提过150几个，那你在 VBA 的程式里面打 VBA 点，它会列出它所有的函数出来。好，我是建议啦，你点下去你可以稍微看一下啊，如果要找到每一个函数的作用跟它的说明的话，要不就是你买那个齐标有一本那个 VBA 函数的一本字典，要不另外一个方法，我习惯是我按 F1 呢可以做什么呢？可以查询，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啦，当然以后的话，如果你要查那个 VBA 里面所有的函数的话，那不外乎就是什么？不外乎就是把那个我们的 Excel 这个部分的话，你可以这里面假设了这个是之前写过，你可以打一个什么呢？在程式里面的话打一个任何地方假设一个 sub， 你打一个 VBA 点。VBA 点，点下去之后，这边就会列出它又按照英文字母排列。比如说这个 ASC 这什么意思呢？是 ASCII code。OK， 然后底下的话还有蛮多的，像 C 开头的大部分都转换形态，转换成什么呢？比如常用的是转换成 double，
C double 就是说，你里面的东西假如不是 double， 你可以把它转成 double。double 的话就是有小数点的那个资料形态。OK， 好啊，里面蛮多的啊。如果有一些像我们之前常用到哪一个哦 ，MID 有没有？哎，这边就有，你打 MID 就出现了。啊，里面的说明哦，你想要知道的话，你把它以游标放上去，按 一个 F1， 这样子的话呢，它也可以怎么样？也可以让你显示出那个 MID 函数的相关说明啊。其他它会跳到这边来了哈、哦、啊，它会告诉你说这里面有哪一些相关的其他参考资料。比如说其他的那个 VBA 里面的什么呢？相关的语言参考，我、哦、这边都有提到。啊你它等于说有一本那个云端版的那个参考用书给你了，只是说这个里面哈、哦，它编的不是那么就是有系统，所以变成你里面每一个语言的参考部分，你可能要自己再点进去看一下。那里面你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是韩式有没有？这边就有了。啊，它里面所有的韩式都在这里了。有没有从 A 到好像没有 Z 哈、哦、，A 一直往下，它每一个像我们刚刚 MID 函数这边也可以找得到。OK， 那你可以怎么样点击进去啦，稍微看一下，有点像一个电子书啦，哦啊，建议啦哈、哦，如果你真的要了解啦，就是花一点时间做一些笔记，整理一下里面东西哈、哦。那第二个的话，如果说呢，在 VBA 里面要用函数之外的话，其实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如果VBA 没有这个函数，但是 Excel 有这个函数。比如说我们在 Excel 里面可以插入函数嘛？那这个插入函数的话呢，这里面呢总共会有250几个函数。那这250几个函数的话，全部 A 有没有一直往下？啊，这些东西呢，函数呢有没有办法拿到 VBA 里面用啊？哎，当然可以。可是哈、哦，如果我要引用它的话，基本上你可能就是要学会哈、哦、另外一个方法了，要不就是什么？我们前面有讲过，要不就是你直接把公式丢到那个储存格里面，有没有？把公式丢到储存格里面去 work， 或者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哈，你可以什么打一个叫 application， 比如说你要引用什么呢？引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物件的话，你可能要打一个 application 开头。那 application 我先把字放大一下好了 ，application 这个物件开头的话，指的就是这个 Excel 本身呢、哦，因为 VBA 嘛 ，A 就是 application。那指的 Excel 文点下去之后的话，如果你要引用 Excel 里面的那些 function 的话，它叫 worksheet function， 所以你打一个 W 有没有 O 吧 ？W O 大家就出来了，它有个叫 worksheet function， 这个东西指的是什么？其实 worksheet function 哈，其实呢，它就等同什么呢？等同就是我们插入函数的这些函数。那你要如果要把它拿到 VBA 里面用的话，你可以用 application 点 worksheet function。那如果你引用的话，有没有？你慢慢点下去哦，它会帮你把这里面的全部的函数都列在这里了，有没有？比如说我今天要 MID 啦，其实这边也有个 MID， 哎，有没有 MID？ 也有，哎 ，MID， 哎，这里面居然没有 MID， 好、哦，啊，其他的话，那我们常用的像 VLOOKUP 函数有没有？哎，其实也有，所以你打一个 VL， 哎，有没有 VLOOKUP 函数也有？所以基本上哈，如果你要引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函数，你可以用这一招，但相对啦，其实它有点比较冗长一些些。所以要不就是用 VBA 本身的那个函数，要不就是用 Excel 的函数，两边可以搭配使用哦。啊，这样的话，我想哦，就比较足够，就是你将来在处理一些那个问题的时候啊，有多一点的资源。OK， 好啊。另外就是说，你学会 Excel 里面常用的这些物件，像刚刚提过的，像Sales range 啦、哦、那个工作表的话呢，它就是 sheets， 然后 workbook、哦、等等，后面我们用到蛮多的。那再来的话呢，接下来如果会这些方法之后的话、哦、那我们就可以进一步、哦、再来看其他，像表单设计前面有讲过表单啦，不过也许我们可以再举其他例子。那这个表单也许还可以跟资料库连接，比如说你填完资料不是只有到 Excel， 可以直接到资料库、哦、两边都可以同步。那、啊、再来的话呢，跟 MySQL 也可以串联。那再来的话，再来讲有关工作表部分的哈。所以，也许我们前面这个几个单元呢，是从 VBA 进阶，然后再讲表单跟资料库部分。啊，接下来就讲有关工作表的部分。工作表也许可以，我刚刚讲过了，不就是合，不就是分？好，比如说你有好几个工作表，你希望一键按下去，自动帮你合并在一起。
哎，比如有三个、四个、五个、十个、二十个、一百个，一加一下就全部合并在一起，哦，啊，这样的话方便。啊，另外的话可不可以分？可以啊，哦，比如说你要按照什么类别分啊，那分的话呢，可能又跟查询系统有点关系，因为分的方法你可以有一些关键字的分，比如你可以按照那个什么呢，比如说业务人员，你可以按业务人员帮你分割，比如说你假设一个公司有20个业务人员，那这个总表里面呢就是这20个工人，你可以一键按下去，每一个人按照什么呢，就是人名，哦，去帮你做分割，哎，怎么做，哦，也许后面会提到。啊，再来的话呢跟网络有点关系，怎么去下载，哦，云端的资料到我们的那个，也就是说如果你云端上面有一些资料你想要把它放在 Excel 里面怎么做，哦，也许上面跟下面两边可以同步，哦，啊，另外的话呢怎么去把网络上面的资料把它下载到 Excel 里面，那前面常用的啦，也许就是什么下载资料从 Web， 可是，哦，那个方法是最简单的，可是呢很多东西是下载不下来的，而且会有问题，哦，像之前有同学一直提到，之前我有练习题是下载雅虎股市，就雅虎股市那部分呢最近又有问题了，下载之后的东西结果呢是乱码， OK， 好，哦，怎么办，那一招行不通的话可能就要想别的方法了，那当然其他方法相对的就困难许多，哦，后来想到最简单的方法，其实，哦，就是引用一个外部的物件，那个外部物件呢就是 IE 浏览器，也就是说意思很简单，就是怎么样把 IE 浏览器怎么样整个呢引用到 VBA 里面，在背后执行，也就是说呢背后执行把那个IE 在背后呢给他一个超连结，他连到那个网站去，再把那个网站里面的东西抓到我们的Excel 里面，好，不过难度相对的比较高，好，那我已经写好了，只是说后面再跟各位分享一下，而且这些东西，哦，网络上是查不到的，好， OK， 很多东西其实真的网络上也查不到，因为很多问题是真的是要自己找方法去解决， OK， 好，那其他的话工作表的相关，另外就活页簿跟档案的处理，好，那其他的话也许延伸啦，图表相关处理啦，或者是怎么把外部的这个图片，哦，汇入到 Excel 等等的，哦，OK， 那大概会有这些方向，哦，那第一个当然，哦，不免俗，第一个就介绍我自己啦，不过我自己已经东西太多，网络上 Google 一下，哦，应该可以找到我蛮多的，所以每天都会接到网络上 Google 的一些，就是很多人 Google 到，然后就会要不就问问题啊，要不是邀客，要不就是支持不之类的啦，哦，甚至还蛮有趣啊，今天还有一家 BenQ 吧，哦，他有一个什么产品，他说吴老师可不可以这个产品给你用用看，啊，你帮我们写一篇部落格文好不好，哦，那个东西后来看一下那个产品还不错，它是一个那个在萤幕上面的一个灯，哦，就是可以照，哦，然后那你想说那灯应该没多少钱，我 Google 一下，哇，那个3000多块一个，好，哦，他说要寄给我用，我还要考虑，可是我变成我拿那个产品之后，我还帮他写一个部落格，划不划算呢？写一篇3000多块，好像感觉，哦，会有点压力，不过网络上就是这样啦，哦，什么都有，甚至还有前一阵子还有什么呢， Google 到之后问我说要不要去到他们什么 YouTube 的频道上面去做什么直播之类吧，他会给我钱，我想说我去干嘛，后来我就婉拒了他了，哦，其实 我的本意并不是我为了要红，而我不是网红了，哦，那影片的分享其实是因为，哦，我希望同学可以真的学会了，我把它录下来放在 YouTube 上面，就这样而已，哦，我没有其他的想法，哦，不过没想到哎会有蛮多的意外的东西了，哦，像订阅人数现在已经 22K 了，观看数当然超过5万很久了，哦，啊，其他我已经开了蛮多相关的课程，哦，这是我相关的资料啊。其实我也程式设计已经20几年的经验了，那当然有创业的经验啦，各方面的经验其实相当算是丰富啦，哦，所以慢慢的话呢可以做一点自己喜欢的事情，所以刚刚同学一来就发现我比较黑，有没有，哦，就因为我每天呢，只要有时间呢，因为我其实还蛮有恒心的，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太胖了，我连照镜子都觉得开始讨厌我自己了，哦，所以我就想说，好，只要有时间我就去游泳，那我还蛮喜欢去海边游泳的，哦 ，OK， 不过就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会晒得比较黑，我喜欢去接近大自然，哦，因为我不是
喜欢那种人工的那种人，所以有东西尽量就不要人工，很自然的。哦，然后水里面还有很多的热带鱼跟你游一起游泳，哦，感觉其实还想到都觉得很开心。哦，不过每个人不一样了，哦，OK。好，那另外的话呢，相关的课程呢，那目前呢，进阶课程不是只有 Excel VBA 啦，其实目前像 R 啦、Python 这都是选项。那我的想法，我的着眼点其实就是解决问题，工具本身就是工具，你不要想说每一个东西互相会取代，其实没有，彼此之间都互相合作的。因为像 Python 它比较强的地方可能是网络爬虫部分，好，啊，你也许可以互相两边也许爬到的东西你可以丢出来给 Excel 嘛， Excel 再接手去做其他 VBA 的程式撰写，这些就是混搭的方式，哦，其实也是未来趋势，哦，OK， 所以各位可以思考一下。另外 Python 还有蛮多东西啦，互相啊，因为我教过的语言太多种了，几乎都教过，哦，我教过超过十种的程式语言，你们可以到部落格上面看一下，只要你想得到的程式语言我应该都教过，哦，我以前太认真的啦，哦，现在也一样很认真的，哦，OK，哦，那接下来的话其他就是这是前一阶段啦，就是把所有东西都把它 讲完，哦，然后其他的话记者采访这不是很重要，哎，有拿一些奖项啦，哦，不过这也不是很重要，卓越贡献教师、哦，然后那个文大那边是颁给我趋势先锋，哦，OK， 那这一张的话我故意把它 调瘦一点、哦，其实 把这个老师也变瘦了，他本来就很瘦了，又一条变他太瘦了，哦，好，那其他证照部分的话当然就锦上添花了，哦，其实没事就去考，下个月我还是会去考一个 Python 的证照，因为刚好国内有一个 Python 的认证中心，他们也有了那个，啊，学校 想说他们有开一些教师研习，我就报了名了，哦，然后去看看嘛，反正玩玩看，哦，像这些有些都是因为这样的关系，他们刚出来的马上我就去报名，哦，在第一时间我就取得那个证照了， OK，哦，那其实还蛮好玩的，啊，因为挑战性很高了，哦，那也是一种时间，因为你没有去做，你就不知道说其中的困难点在哪里了，哦，OK， 所以建议各位反正有机会啦，不管那个证照有没有用啦，你不要去把它想得太商业啦，哦，或者是太那种，哦，那订阅人数一堆，那因为这样关系每个月其实 Google 也会付我一些钱，哦，不过这个钱也是意外的收获，哦，那其他的话参考用书我是建议前一个阶段呢你要把250几个函数学会的话这一本书还不错，不过这本书的缺点我讲过就是它没有 VBA 部分，蛮可惜的。那我们前一个阶段课程的那个 VBA 都是我自己补充的，哦，OK， 那我是建议啦，如果你能够需要精进的话慢慢也要去想有些问题有没有办法你自己用你自己的方式把 VBA 程式写出来，那如果可以的话我想以后，哦，你要写 VBA 就会非常简单的，想写什么就写得出来， OK，啊，当然有些如果写不出来没关系，你可以暂时用录制句集代替一下，那等到你录制句集 OK 之后的话你可以把那个录制到句集呢再把它做精简化的处理，这也是一种方式，哦，也就没有人说马上可以把程式写到100分，但是你总会有个目标，像我一些程式也是慢慢修慢慢修啦，好，不可能说一次就到位的，没有那么厉害的，好 OK，哦，好，那其他的话参考用书的话可以像这边日本人有一本叫什么超图解啊，这本亮亨翻译的，哦，OK， 那这两本其实都还蛮不错的，啊，其他的话这本是入门班我有讲过啊，这本书现在好像绝版了，这本书的好处是它有50个范例不错，哦，我是拿它的范例来，哦，啊，其他的话有像古川顺平这本书是讲有关 VBA 跟资料库的串联部分，但是它的缺点是里面的程式真的写得好复杂，简单的东西被它一写，哦，感觉就变越来越复杂，因为很多人有些东西我也取它的东西，不过我程式尽量把它变得很简单，有关资料库部分后面会提到，但是我是用我自己的方法写程式，其实很简单，哦，可以做资料库的处理应用。那今天的话呢，也许呢我们就先直接来看就是第一个单元，所以待会的话请各位哈，先到那个云端白板上面呢先做
第一个哈、哦，云端白板，所以找到那个我们网址之后的话，第一个呢，到云端白板里面呢，打开第一个单元，那我们就是把前一个，因为之前哈、哦，本来没有这个单元，后来我想说可以做一个回顾与延伸，好、哦，比如说呢，我们第一个。在文字与资料函数里面呢，会有一个叫做文字的这个这一题应该还有印象吧？哈、哦，就是把括弧内的东西帮我取出来。好、哦，啊，其实逻辑很简单嘛，就是找前括弧的位置的下一个，然后呢找后括弧的，其实就前一个了哈、哦，啊，中间东西把它切出来。所以里面的话呢，我们会用到什么呢？用到几个常用的函数啊，就是 for i 等于第二列到第十列，然后 a 的话指的是前括弧的位置，好啊，里面用到一个叫 就是 VBA 里面的 int3 这个函数，啊，这个函数我刚刚提过，如果你不熟的话，你可以打一个 VBA 点，有没有？哎 ，int3 出来，那有同学说，老师那 VBA 点哦，要加还是不加呢？其实两可。那为什么一定要 VBA 点？好处是你点下去它会有个清单，你可以用选的确保你程式没打错。 OK， 那这里面的话呢，我们是去找到里面的东西的前括弧，那把它的位置记到这里，但是如果没有找到的话，它回来是0哦。也就是说如果它不等于0的话，那表示是有括弧的，那我就用 meet 的函数怎么样把它的东西放在这边来，应该有印象啦齁。那只是说呢，以这一题来看哦，我们可以延伸到另外一题，就是说在云端上面有另外放一个，就是同学问的，叫做下面有个文字切割字串切割这一题，所以待会也许哈、哦，各位把这个打开之后，这边有个下载，下载在这里好。那这一题的话呢，难度又更高，也就是说呢哈、哦，它也是找括弧里面的东西。但是它括弧里面的东西不止一个哦，有没有？这边括弧前括弧是长这样的哦，后括弧意思我要找什么？把这里面的东西帮我放到这边来，有没有？这边有一个放到这边来，所以括弧里面的东西放到 B 栏里面。但是会有个问题，就是说它里面呢不止一个括弧哦，会有两个以上的括弧，所以这一串有没有？这边要复制过来，而且这个也要复制过来。那当然，如果你不会用程式来解决问题的话，你只能突破炼钢了。那突破炼钢不得了啊，每天那一堆东西哈、哦，那怎么办呢？你就慢慢突破炼钢吧哈、哦。到下班还没办法下班，可是如果你会写程式的话啦，真的一键按下去就搞定了，相差会是非常遥远的哈、哦。所以呢，也许呢，请各位哈、哦、先复习一下那个就是151这一个，然后呢想想看。如果说今天呢，我要的那个范围哦，就是不是说只有这么单纯。那像这一题，怎么样把我要的东西切割过来？那这边的话，除了用 for 回圈之外哦，会用到 do while 回圈哦，好、哦、，do while 回圈。所以 do while 回圈呢，相对又更高阶了哈、哦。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好、哦，先也许呢，第一个哈、哦，了解一下云端白板。好、哦，云端白板里面就是我们有12个单元啊。那未来呢，我们上课用到的相关的资源、哦、都会放在上面。好，所以第一个请各位先大概了解一下、啊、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上课录影呢会放在上面。那教学论坛呢可以按照你自己的需求，如果你觉得上课录影不需要的话没有关系，你就不要加入。那如果有